朋友，大家午安，欢迎收看《股海大赢家》，我是王志玉，现场为您邀请到是正阳投顾的分析师汪海华，海华哥午安。好，志玉你好，各位投资朋友大家好。是，还要跟我们看今天台股这操作面哦，这个今天重挫了81点，不过其实一开盘的时候开非常低哦，对，甚至呢开到大家感觉已经胃开始翻脚很痛哦。那今天呢其实尾盘还是看到国安基金好像有出手拉抬力道，但我觉得国安基金有点奸诈，每次都拉最后一盘，让大家都已经你知道都已经砍在地板上，所以他才往上拉。所以怎么样操作难度，怎么样可以这个借由我们海华科的专长让大家简单一点，接下来盘怎么看？好，我就讲国安基金，如果你是开高的话，我们台湾人喜欢逆转胜啊，对不对？我们今天开低了，国安基金在最低点，刚刚志玉讲说很奸诈，基本上这样才是正确的。如果你一开盘把它拉起来，杯水车薪啊，到最后大家抢在开盘的时候把股票卖掉，基本上国安基金再多也没有办法救，就是要在低点的时候点火，然后呢激起大家的信心，然后往上拉抬，这样才有效果。好，今天我在盘中听到一个投顾老师说，股票你不要卖啊，你要卖要卖在有尊严的地方啊。好，要卖在有尊严的价位。让我想到一个广告，一个旅游的广告也是。他说你出去玩，你要玩的安心、尽兴、有尊严啊。好 ,Likey 呀。有没有看过这个广告？叫大家去大陆玩，要玩得安心、尽兴、有尊严。我想大家做股票、做期货，应该也要有这个目标，或是有这个氛围。做股票你要做得安心，你要做得尽兴，你要做得有尊严，这样子才能够每天在这个股票市场很开心的做下去哦。刚刚有听志玉讲说，有一个大哥是好，对不对？到现在一直跌，他还叫你放轻松，放轻松，不要怕，不要怕，越跌越买啊，越跌越买啊，对啊，对啊，所以海华哥也是这样的看法吗？我现在的看法是你应该之前你就要卖在有尊严的地方，哦、现在不要，现在当然不要出手啊，做多的话我们是不建议出手，是啊，就什么时候应该卖，什么时候是有尊严的地方，我们看到我们的一个电脑上面的一个萤幕好了，2015年12月18号。好，你在跨年之前你就应该把你的股票出手了。好，因为那时候圣诞节旺季以及政府护盘两个因素会随着时间而消逝。如果景气持续趋缓，最佳的空点将会出现啊。有没有 ?12 月18讲的什么时候出现了 ?12 月29号开始我们的指标就转成绿色了。我相信大家看的这个这一张字卡应该看得也很腻了，很多的点位可能你已经背起来了，83118286，一路上指标都会出现一些叫你去放空的价位，一路上绿色的跌下来，十天跌了600点啊，有尊严的价位是在8300，而不是现在。所以说，我说你现在股票真的也不用卖了，因为卖了也是一个没有尊严的价位，等选后逢反弹再来卖，好。那大家看了这么多之前的例子，那最想要知道的是什么？不要再给我看昨天以前的东西了，要看就是要看今天，今天是不是开低以后往上拉抬，今天的最低点出现在9点15分，好，出现在7607点，然后呢一路上往上反弹，反弹到最后收盘前期货出现最高点，基本上你如果今天是放空的话，应该是没有获利的空间，虽然看起来台指期怎么还是跌，实际上你放空是没有空间可言的哦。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今天的第一通扣讯，好，看一下该怎么操作。在低档，我就说你在做任何的进出场之前，你要先算获利空间，有没有低档开低追空的获利空间，它与风险不成比例。今天的关盘重点在哪里？好，镜头我们再回到我们的讲解上面。昨天我们今天开低的原因是什么？你要去想，开低的原因是不是因为昨天美股重挫，美股昨天也是开高，所以它走低。开高没有买盘，常常会开高走低。不过昨天美股重挫太深了，所以我们今天直接开低。开低的原因是美股重挫，可是正央在哪里？正央在大陆。昨天大陆尾盘，我们收盘以后它杀尾盘，所以说正央在大陆。所以说你今天你如果想要去做单，你要怎么做？
所以今天大家沉溺在一片恐慌之中。好，投资朋友，我们回想一下，你在九点钟的时候心里的想法。好，如果你手中有股票的人，你九点钟的时候有什么想法？美股重挫，陆股昨天杀尾盘，是不是很担心九点半陆股开盘又重挫？恐惧的总和啊，会造成大家恐惧啊，恐怖啊，恐怖到了极点。好，比司马中原讲鬼还恐怖。所以当你觉得非常恐怖的时候，就会乱杀股票，好，乱杀期货，杀在最低点。所以呢，你要怎么操作？所以我们现在跟你讲，你要去研究低档开低了，已经日线乖离了，低档开低，你追空获利空间其实跟风险是不成比例的，今天不适合去追空单。你要观察什么？九点半陆股开盘，当大家在杀股票杀期货的时候，你要去注意九点半陆股开盘空到恐慌到最高点的时候，你要去再接别人丢出来的单子啊。九点半陆股开盘跟十一点半前后半小时为近期低点出现的时间，止稳你要伺机去做多。投资朋友，你应该要伺机去做多才对。这是早上8:57的第一通call讯，所以我现在直接可以画出我今天预估的走势给你看了。好，假设这里是平盘位置点，好，这里是最低点，今天是不是以下跌150左右开出？照我们的策略，是不是在九点半前后半小时，它会因为有恐慌性的卖压出来，陆股开盘之前，台股绝对不会涨，对不对？因为很担心陆股开盘又重挫，所以怎么样？还是会杀，杀完以后呢，杀到最低点，发现陆股开盘不会跌咯，开始往上反弹，反弹它一定会超过开盘价，然后呢，开始盘整。我是不是说最近11:30左右它都会再往下跌？所以你的预测应该是要再回档，回档到11:30以后再去做一次多单，然后呢尾盘再往上拉，这就是今天的预测啊。结果今天的走势是怎么样？我直接在这边画给你看好了。今天的走实际上的走势是怎么样？开盘在这里下杀，反弹上来，中间狭幅盘整，好，几乎没有跌，尾盘再往上拉，尾盘再往上拉。所以说今天跟我们预估的走势基本上相似程度应该有80%以上。所以今天要怎么操作？跌下来应该要早点去做多的，你如果在最低点有做到多单，涨上来有到100的一个幅度哦，价差哦。来，我们看一下我们下一张的投影片。所以投资朋友，我问你这一个点啊，如果出现这个点，你要做什么动作？你要做什么单？跌深了出现这个讯号，你要做什么单？好，如果你不会的话，我可以教你。如果你想要学如来神掌，好，我教你。跌深了，大家最恐慌的时候，没有人敢进的时候，你要去勇于接这个多单啊。指标跟我都告诉你了，最低点出现乖离讯号，在这边要做一个进场做多的动作。什么时候进场？是不是指标出现跌深乖离讯号，你应该要在7632这边去做一个短多，停损点设好，不用担心。9:24，陆股开盘前你就要先进场，因为指标告诉我们在这边已经出现了止跌的讯号。然后呢，10:06，乖离效果随着时间而消逝。这笔多单在7703上下三点平仓挣了71，就这样操作。为什么我们要在10点钟把我们的多单给出掉？因为早上也预估11点会有再一波下杀，所以怎么样？反弹上来，如果是空头走势，它反弹上来之后还是会有卖压出来，它还是会往下跌，所以怎么样？时间。所以我说，你做期货，你要有趋势的观念，你要有波幅的观念，你要有时间的观念。当它你的反弹过了40到50分钟之后，你就可以把你的多单出了。好，我们来算一下，是不是如果你在这一根进场，10分钟、20分钟、30分钟、40分钟、40到50分钟，你会出在今天相对的高点。
就是这里。乖离效果随着时间消逝，这个多单在这里出场挣71点，你进场的点位漂亮，你就不用担心亏损，你停损点设好，勇于进场，不用管那么多，有没有？9:24到10:0640分钟的时间，多单出场。好，有些人就是叫做下课了，你一笔单子进场了，赚了，下课，提前下课了。你如果要继续做，你停损点设好，还是可以做，你。照着我们的规划，你做上来了，你要去算上面还有没有空间，往下有没有空间。如果你认为等会会往下跌，你这个时候就要去做空单啊。所以说我们在7710还是去做了一笔空单哦，在这里去做了一笔空单。那这里做了一笔空单，你要怎么处理，好不好？如果你在10:30左右做了一笔空单，可是他到了11:30，怎么都没有跌？问单兵该如何处置？没有人知道，没有人知道答案，因为没有人教过你啊！想不想要学如来神掌？想要学，我可以教你。一切都跟时间有关啊！怎么操作？买盘减弱，是不是这边10:37？买盘减弱了，我们在7710上下3点放空，停损设15点。然后呢，是不是一切跟时间有关？这里还没有收盘哦，收盘在这里哦。这边我只是当时把当时的图剪贴下来。你当你在这边7710做了一笔空单，你认为11:30会跌，你认为这一个小时之内它是一个空方趋势盘，它照理应该会跌啊，可是没有跌。跟你的想法有出入的时候，你该怎么办？你不要再凹了，你不要再撑了。11:34，台子期目前狭幅盘整，没有如预期的下跌，因为已经跌到了11:30了。我们原本预期11点左右会一个低点的，代表它强势，没有如预期的下跌。7710的空单，我们在7690上下平仓，挣20点。所以今天的操作是怎么样？你在最低点的时候要勇于接多单，上来挣71点，涨起来高点你要去放空。如果啊，所以我说，如果今天真的跌下来，跌到11:30，跌到一个低点，我们还会再去做多。如果今天跌下来，我们再做多会是赚3笔哦。所以今天是怎么样？这里你要去做多，好，这边你要去做多，涨上来你平仓，你可以试着去放空，可是发现。怎么那么强势？反弹的格局，照理讲，如果是空头走势，它会再往下。可是它变成一个狭幅盘整，这边你的空单要出。如果再跌下来一点，可以在这边平仓再做多上来，可以赚3笔。今天照理讲，应该是这里做多，这边平掉，再放空下来，再做多上去，是可以赚到3笔的。好，我们今天的操作是这边去做多平仓。然后呢，高档放空，这里在平仓，尾盘没有操作，挣2笔啊。所以说要怎么操作期货，很多人没有跟你讲这些东西。我跟你讲趋势啊，你要看得懂趋势，你要看得懂波幅，你要看得懂时间啊。好，我们来回到我们的指标上面跟大家讲一下。这三个东西没有老师教你，我今天直接教给你。什么叫做趋势？我们把时间拉长，我们把我们的 K 棒往慢慢的移动。我告诉你什么叫做趋势。所以大家看到这张图，这个指标看得很腻了。什么叫做趋势？我跟你解释一下。从这里开始转成绿色的，代表空头走势。12月29号转成空头走势，一路上都是绿色的。这一波跌下来，它叫做趋势，它叫做空头的走势，它叫做空头走势，这叫做趋势。什么叫做波幅？这个叫做波幅啊。空头走势它有时候会跌，有时候会反弹，这个叫做波幅，跌升的波幅，有没有？什么叫做时间？遇到反弹，这边叫乖离讯号。乖离讯号反弹，它有时间；反弹它都有时间；反弹它都有时间。如果你时间到了，
它没有涨，它就会下跌。时间到了，它也许会反弹，然后呢，下跌。这边是弱势的反弹，有没有？以盘带涨，原本应该反弹，结果因为很弱，所以说它盘整。时间到了，它还是往它原来的方向走。所以说你要看趋势，你要看波幅，你要看时间。如果你三个能够融会贯通，你就可以多空都赚，你都可以就可以多空双赚了。因为你在跌的时候，你要去抓反弹嘛，抓反弹你是不是要去算波幅？你是不是要去算时间？反弹的时间到底是多少？你的指标没有写出来，你如果用脑袋想，你没有办法想，你要去画。画到最后呢，当你画完了，画出来的时候已经收盘了，因为早上可能九点开始画，画画画画了一个小时，画出来答案的时候，那个进场点在9:05，没有用，你要用电脑去算才能够算得出答案。怎么样多空都赚？看昨天的例子就好了。所以我说，你很多人把我们的讯号点数都背下来了，所以你应该背得出来。我们昨天在节目上就秀到了。昨天在节目上跟大家讲，你应该昨天在最高点放空的这里，今天应该在最低点做多的。所以我刚说要考大家这个讯号，为什么要考？因为昨天它就出现过了，昨天在9:25出现卖出涨多乖离的讯号，今天在9:25出现跌升乖离的讯号。很多人会说，老师，你这个指标我不会做，因为涨上来明明已经转多了，怎么会去放空呢？跌下来杀到最低点了，我不习惯在最低点去做多，我在最低点习惯的是去放空。我问你一个简单的问题好了，7800点跟7600点之间，你如果想放空，你要放空在哪一个点位？7800还是7600？放空你要找高点放空，低点你要找，你要做多要找低点去做多。不要再相信那一种指标告诉你跌了50点叫你去顺势去放空。你如果要相信这种指标的话，你直接每天开盘你只要看跌50点你去放空，涨50点你去做多就好了，也不用买指标了。所以说好的指标应该是怎么样？让你空在最高点，让你做多在最低点，配合即时解密的系统。好，再解释一下我们今天的量能好了。有没有？昨天这边出现了买量，连续4根出现买量，所以它连续涨了4根，在第5根的时候出现卖出讯号，出现即时解密，告诉你这里有人在卖了，它就开始往下跌了。今天的情况跟昨天刚好相反，这3根告诉你有人在卖，有人在卖，它就往下跌。第4根 K 棒告诉你它转卖为买了，它就往上涨了。这叫做量能的即时解密啊。好，我们再来看到我们昨天的一个扣讯的部分，是不是一样的意思？好，稍微讲解一下，开高这边会分析。跟大家讲，开高你不要去追，开高会走低，走低完以后还会弹，然后呢，是不是在9:36涨多乖离讯号出现了？短空，短空，空完以后呢，是不是在这里？空完以后跌下来，照理讲跌下来你要去做多的，好，跌下来70点左右，有没有？台子期来到回档的满足点。这个空单我们在这边平仓挣64点，回档的满足点跟我们刚刚提到的什么是一样的？波幅空头走势，你当你做空达到了一个波幅满足点，你就要平仓了。然后呢，反弹你要看时间，时间到了就算你没有赚没有亏你也要出啊。所以说昨天应该在7756，好，昨天应该在7756这边再去做多，可是我们的指标翻成绿色了，所以怎么样？我们不要去做单，因为我们算出来认为从高点跌了100点，然后这边才叫你去放空，那这样子不划算，不要去做，
果然往上涨。昨天如果照着我们的指标，不要跌太深，应该是在7756这边做多，变成这边空下来赚70-80点，这边涨上去还有50点的空间呢。好，所以说我就说，你出手之前你要先算获利的空间。好，如果你算得出来，你就知道这笔单子到底要不要进场，要不要出场。好，这就是我们这两天的一个期货的一个操作方式。如果你不会，好，如果你想要学，我都很愿意教你。我们先把时间还给我们美丽的主持人。是，好，非常谢谢海华哥，我们先休息一下，更多精彩内容马上回来。经过长久等待，您可以看到这些难民的脸上充满了疲惫，但是他们没有放弃希望。救援人员正好送来了一车物资，有水，有泡面。而这样的善行传开后，对我又没有做什么大事啊。不老骑士团为超越千里的环境，我是要不来的管道。What is important is the commitment of our people to a real change。这场运动属于在座的各位以及所有的伙伴。Is actually, I can go up and thank the people I need to thank, including people in Taiwan. 三立秀台湾，追求财富自由，复制成功方法，扩大您的财富版图。每个人都是投资理财的最佳导演。02-2506-8911，02-2506-8911。为了给孩子最好的，每个细节都要用心。墙上的油漆呢？红牌全效乳胶漆采用 Detexmo 单体去味科技，不含人工香精，油漆没有味道，自然健康。红牌乳胶漆，追求财富自由，复制成功方法，扩大您的财富版图。每个人都是投资理财的最佳导演。02-2506-8911，02-2506-8911。您在沙漠健走过吗？露过营吗？ L'Amigo 为您安排的新疆健走露营行程，现在50000不到，真是无敌。Like here, L'Amigo。2016台中国际新车大展，1月16号起在潮马工商展览中心热烈展出。用心倾听，喜悦与幸福，把爱都珍藏。前线对的窗 ，DK 时尚精品窗。2016台中国际新车大展，1月16号起在潮马工商展览中心热烈展出。换窗选 DK， 品质最 OK。DK 时尚精品窗，追求财富自由，复制成功方法，扩大您的财富版图。每个人都是投资理财的最佳导演。02-2506-8911，02-2506-8911。好，欢迎回来，赶快请教这个海华哥，明天到底要怎么操作呢？好，明天怎么操作？明天的变数真的很多，现在是不是陆股尾盘拉上来，所以说明天台指期可能会开高，开高又会有人卖，因为而且明天是，明天是礼拜五了吗？选前最后一天了，所以说明天的尾盘卖压会很沉重，所以明天怎么样？开高有人会卖，那是不是就跌下来？跌下来，因为今天是又是开低走高，延续一个多头行情，所以说盘中又会有人往上接，接到尾盘又会往下打，最后明天的开高下来反弹，最后尾盘又会往下杀。好，也许不会杀太多啦，可能是收一个小黑 K 或是一个十字线，我觉得几率比较大。然后呢，重点是什么？重点是现在还在恐惧当中，说以后会反弹。选完啦，我觉得选完才是一个真正它有可能反弹的一个契机。好，选完以后我觉得一定会强弹，选完那几天会强弹，强弹完以后呢，如果国际股市往下走，我认为还是往下的几率大。好，所以说反弹上来，你出股票要出在有尊严的地方，那就是这边，好不好？做得尽兴安心有尊严，跟着我们应该是在这里就应该出股票，而不是在这边，所以说你股票在这边出。好，今天时间可能不多了，我昨天原本想要讲一个故事，我昨天讲员工人数的问题哦。
好，员工人数为什么跟这家公司有关？因为刚刚志玉有讲到大力光本益比变成十倍，可成变六倍。对，我要讲一件事情，就是你如果员工人数很高很多，然后你如果你的资本好，你的一些设备厂房很高，你明年你如果没有今年没有裁员的话，你明年这些费用都会增加，你的营收一减少，你原本今年本益比假设你赚十块钱，然后股价只有六十块，那就是本益比六倍嘛。如果你明年 EPS 剩下一块，因为营收减少了，可是你的费用没有减少，那相直接营收大幅衰退，不是营收大幅衰退， EPS 大幅衰退。如果剩下一块，今年六十块，然后 EPS 十块，明年 EPS 剩一块，如果你本益比六倍的话，是股价剩多少？剩六块，可能要跌很多，所以你不能用现在的本益比跟明年的本益比来算哦。好，我们来看一下，所以 GoPro 宣布裁员7%，下修营收预估，执行长暗示员工增加速度太快了。好 ，GoPro 是做那个摄影机的，运动型摄影机的，它去年的销售量预估是16亿美元，换算成台币差不多是500多亿的台币，跟大力光它的营收是差不多的。他说他的员工数已经超过了1500人，对他们来说，这次的裁员是必要的。而大力光员工6000多人。联发科员工10000多人，这些对于之后都会是一个它的生产上面的一个成本啊，所以我们会去找这些比较营运上面成本太高的公司来当我们的放空的标的。